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9月2号中嘉台南电影新闻。位伫南区的民兴路，因为车辆多，多年来路边受损拢无修复，对用路人是造成真大安全威胁。所以，交通局日前正式启动路边专案，全长5公里，分阶段来完成，预计年底全线地当通车。市长委贴特别伫第一阶段完工的时，到场测验工程的品质，嘛向市民报告一个好消息。民兴路全长5公里是连接万里、古堡路甲市区的重要道路。上午市长黄伟贴伫在地坐议员陪同，共同来验收第一阶段路边专案的成果，同时要向乡亲报告年底进前，民兴路一直到高雄市交界的全线拢完工，平平塌塌的好消息。我们非常感谢公务局朱局长以及所有的同仁，大家很辛苦，在很短的时间内。面临很多的工程挑战，来完成这个路平的工作，这也是民众基本的需求。那也感谢议会许多议员，在我们南区本地的议员，大家非常用心真的是督工非常密切。在议会质询最多的这问题之一，就是民兴路的路平。我们第一阶段完工，第二阶段紧接着也要紧锣密鼓的进行。开始原本的民兴路，因为久无停铺，路边无平的状况，民众一直怨言。所以，这摆路边专案，交通局长嘛强调，配合台电电火条、林坑管地下化以及分隔岛的重新改善等工程，拢一并实施，要幸福市民舒适安全的用路环境。台南新闻管及何乔邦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第一摆甲各大专院校合作，伫暑假推出实习的计划。伫短短时间，就每下30间学校108位学生进入市府各单位，除了让学生有机会接触实务上的经验，对市府来讲，嘛早来少年人的创意想法，营造双赢局面。来自昆山科技大学、台南应用科技大学等侪参与这摆市府伫暑假实习学生代表，上午伫市长甲市府所配合的局处长面前报告因的收获，并且以家己的专长制作温馨的影片来分享。然后也参加了很多工作坊然后还有一些活动，然后我们都是帮忙拍摄，然后就是听到了很多不同的想法，还有一些知识。在这2个月期间，又学到一个新的不一样的软体，然后就很感谢侯大哥在就是百忙之中还可以抽空指导我们。市长黄伟贴伫上年以后第一摆甲各大专院校合作，共同推动的实习计划，就是强调毋是讲读赚薪水，而是有机会让学生进入公部门参与公共事务。相信迄款的收获，毋是其他打工会当有的经验。其实2个月，说长不长，说短不短，打工可以赚2个月的薪水，但是我们怎么样让这个实习的这个成果，尤其让各位同学会觉得说，这个我把时间花在实习上，比把时间花去便利店或花去其他地方打工，还更值得、更学习得到新的东西。除了那个学分之外，工作内容、工作强度，以及真的学习到的东西，我跟各位保证，绝对是不一样的。会后市长嘛，伊肯定这群实习学生的才情甲实力，同时担心准备餐点替因加油打气。台南新闻管及何乔邦采访报道。近年来，登记照护因为时常传出照顾人甲被照顾人走上绝路悲剧，所以议会国民党团上午召开记者会，一方面批评地方长照人力不足，也欠宣传，造成民众申请全时服务等足久，甚至求助无门，所以强烈要求市府要做好配套。政府推动登记照护，虽然现在有提供照顾者的全时服务。不过，相信有真侪民众无了解，造成照顾者甲被照顾者被逼走上绝路。对此，议会国民党团上午伫个书记长蔡玉辉的带领，
10多名党团的成员拢出面小厅，召开联合记者会。一方面批评中央无重视人口老化的问题，另外伫地方长照人力不足的状况，佮欠缺宣传，造成民众求助无门。咱市政府的资源，中央政府甲地方政府资源的投入，我感觉会当稍微弥补这个长照的缺失尔。这个长照 ABC 值，可能无法度符合咱现在社会的期盼。中央政府对于长照这块，他们的政策面到底够不够因应台湾高龄化，再加上少子化所带来的重大社会问题？在长照的这个部分，政府竟花了300多亿完成的建构，让找得到、看得到、用得到、付得到的长照系统，就让长辈更有这个妥善的照顾。我请教一下，如果是这样子，为什么还有这样子的悲歌？是看到这样的一个阴暗的角落，我们要怎么样把钱落实到这样的一个状况，减少长照悲歌的发生？我想这个是整个社会体系应该要去落实、去检讨的。从中央到地方，我们可以多花一些心思，让我们知道这些面临这样子压力的家庭，他究竟政府我们应该提供什么样的协助给他，才能够减轻他们的压力？对此，市府社会局主任秘书朱董嘛回应，其实中央按照服务申请的人数、补助经费，逐档拢增加。至于服务电话，除了登记借户的专线1966，另外民众嘛会透过1999来洽询。在整个长照的服务，这个喘息服务这一部分也借由今天这样我们党团所召开的记者会，那也透过我们各位议员记者先进想要宣传一个，就是我们有一个专线电话1966，1966这个其实我们在各个的我们的网站或者 FB 其实都有宣传，但是可能宣传的效果不是那么样的好。那也借由今天这样的机会，要跟大家报告，有一个1966，它是属于长照专线的求助电话。至于民众抱怨，无论是申请登记借户的称谓，或者是申请喘息的服务，过程拢真复杂，而且嘛要等真久。对此，社会局回应，目前有线顶的申请，不过碍于经费问题，目前提供的喘息服务，一档只有7天到21天的服务天数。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但是成功赛主会为了结合社会资源来关怀儿童，特别举办环岛送爱心行动。31号因伫南区黄金海岸出发，预计用9天的时间环岛900多公里。伫出发进前，嘛特别关注南区公所一笔气球图书馆的修缮费用。台南市成功赛主会为了关怀弱势以及强化健身的休闲，特别发起骑脚踏车环岛送爱心的活动。伫个顶礼拜六31号上午，伫黄金海岸的船坞举行，包括市长吴伟泰、立委陈廷辉、甲议员蔡淑惠、柯志春拢到场出席。其中曾经担任成功赛主会会长议员蔡宏全，嘛加入背起来行列，希望用实际的行动来关怀弱势。过去我们狮子会跟钢铁人车队都一直有在做公益的这个脚踏车的这个活动。那么后来我们就有一个创举，是说是不是结合大家来环岛1周，然后一起到各个县市做爱心。所以我们在这环岛的这个9天里面，我们会拜访的大概超过8站的这个社福机构跟启智中心。那这样的话，以把这个爱心散播到全国各个角落。伫个出发进前，成功赛主会嘛率先捐赠3万块，予南区区公所作为喜寿图书馆的修缮费用。接续由市长明智来出发，一行人预计用9天的时间环岛，关怀全台12个弱势机构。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先向一个马上回来新闻现场。消灭登革热，仔细清扫，立即做。饮水机水盘若有积水，要倒干净。花瓶旧水倒在土壤中，可以避免再次积水养蚊。花瓶底部、盆栽底盘要常常刷洗，避免蚊卵附着。不使用的水桶记得倒至晾干净。别忘了食蚊鱼也是消灭孑孓的小帮手哦。
防治登革热，清干净、倒干净、刷干净、晾干净，大家一起来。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飞读 Book》台人爱读册。中秋节将要来临，但市家庭教育中心透过一群新住民的姊妹来宣传新世代家庭日，让大家更加认识台湾文化。伊合因就特别伫台南机场快闪，吸引侪人的眼光。为宣传9月8号共创新世代家庭日的活动，台南市家庭教育中心伫1号上午，伫台南航空站举办快闪的宣传，以一首经典的歌曲《甜蜜蜜》。用中文甲越南语合办演唱，吸引未少旅客的眼光。接续还有新住民家庭亲子组成的新向阳舞蹈团的表演。主要拢是为了共创新世代家庭日的活动来做宣传。9月8日，台南市家庭教育中心在中西区公园路127号办理共创新世代新家庭日的活动，邀请市民朋友共同来参与。活动当天会由新向阳舞团，是由我们新住民及2代组成的一个舞团，会来做一个很轻松有趣的一个表演活动。家庭教育中心希望透过活动，让新住民有更加多展现自我的舞台，同时嘛鼓励市民亲子会用的共同参与，用多元的方式教育后一代学习互相尊重，加平等看待无同文化的族群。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另外，迎接中秋，台南市文安里办公处31号暗时嘛特别举办围炉联欢晚会，总共设开66桌，让里民互相交流。现场嘛有社区妈妈再来精彩节目，场面相当热闹。台南市文安里办公处响应市府责任检讨，中秋联欢活动用火锅围炉的方式，甲里民同享，让厝外拍拼的囡仔会用回来团圆。现场除了卡拉 OK， 另外嘛有社区妈妈的舞蹈表演，场面热闹。中秋节的前夕哦，咱迄个文南里呢办这个中秋围炉活动，即马配合迄个节能减碳，所以呢，阮拢迄个食火锅围炉，大家呢拢有迄个食材呢，拢真好啦吼，因为配合的咱即马台南市登革热足严重，所以呢，直接做这个宣导节能减碳。甲迄个交通的安全，甲社区的治安，所以里面大家足欢喜啊。除了歌唱舞蹈的表演，另外里办公处嘛借机会宣导市府的政策，包括天高热的防治、环保、经济等政策的推动。现场是开66桌，每桌材料费用1000块，吸引超过700人来参加。现场充满中秋欢乐的气氛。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由福冈山林间大学台南分校所开设的空间美学成长营，8月31号正式开课，主要要培养学员美学甲创作能力，另外嘛有户外导读，要让学员知影如何发挥所学的。福冈山南大病院的主持，同时嘛是这届空间美学成长营的营长满洲法师表示，抱着星云大师给的精神。提供青年学子拍开学习的视野，唤起对家己的生活空间、土地文化的感情甲想法，因此特别开设空间美学成长营的系列课程。我们希望能够提升学员们对美的一个观察力及感受力，并且呢，我们在课程安排中，我们也希望从空间美学的一个建构实施计划当中，启发
学员们的一个思考能力和解决问题的一个能力。更重要的，我们希望从课程当中能够开发学员们的自我潜能，达到自动自发、沟通互动的自觉学习力。活动分阶段总共规划6个系列课程，对基础的美学、色彩认识到3D 列印、空间装置改造等，每一阶段拢会用独立学习。除了静态课程，另外嘛有户外实地参访、导读等，课程丰富。我们这个课程呢蛮特殊，因为我们早上除了实务的教导以外，我们下午还要安排很多的户外课程，是让学生能够提升他们的有感，他们去体会我们的环境，到最后就是提升自己的自我管理能力。请来的师资非常的丰富，而且非常的跨领域，包括建筑师、室内设计师，还有平面设计师，所以它是在很短的时间内可以让学生体验就是整个美学、空间美学会接触到的领域。伫个开训第一天嘛，邀请台南艺术大学建筑艺术研究所的硕士，同时嘛是南科实验中学的兼任美术老师徐瑞阳来教导学员基本的点线面构成的方式，加美感创作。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太极门台南道馆为了庆祝成立24周年，一下晡举办道庆活动，这些贵宾甲太极门的弟子拢登来道馆庆祝。现场除了有青少的演唱，另外嘛有人生讲座来分享成功人士的经验。位伫个林安路2段的太极门台南道馆，1号举办成立满24周年庆活动。东港整个会馆热闹滚滚。今年的主题以精彩24，超越巅峰，希望汇集民间良善的正能量，开创幸福美好的人生。今天就是在台南道馆里面有举办馆庆，那我们除了有这个仙人引路，就是一个五宝的一个分享哈，就是师兄师姐在太极门里面，然后学到的有关于智慧啦、财富、健康、快乐、幸福这样子的一个分享，好，那也来分享给我们的这些亲朋好友。那我们还有这个神灯造型的这个扭蛋机，哈，这是由我们台南馆的师兄师姐就是自己亲手就是制作而成的。那也是希望说就是大家呢来这边有一个对自己更好的愿望，然后借由这个神灯，然后可以愿意为自己的努力，然后就是实现愿望这样子。活动一开始由一群太极门青少年带来活力的歌曲展演，为活动来揭开序幕。接续还有人生讲座，邀请美商公司高级主管蔡梦桥来分享求职的成功经验。另外还有仙人指路，带领大家找到家己健康、财富、智慧、快乐加幸福的5宝智慧金囊。甲阿拉丁神灯的许愿活动等，融合中西生活故事，活动轻松又个趣味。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接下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明仔是5号地将准好，起来是类好天气，温度28度到33度，落雨记录3成，海面平均风力5级到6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收看9月2号中嘉台南电视新闻，咱再会。